说啊，我们说晚上好眠非常重要，但你知道吗？当你的枕边人会打呼的时候，你就无法一夜好眠。而且根据统计呢，台湾的民众会打呼的，不论大人、小孩、老人家，知道吗？这个比例蛮高的，45%。那你说小孩怎么会打呼呢？那事实上，我们从打呼这一件事情可以衍生出背后的意义，到底是不是有什么隐疾？我们是忽略它的呢？这也是非常重要的。所以，我们今天要卫教大家，打呼这件事情是很重要的啊。我们今天来帮我们卫教的医生就是耳鼻喉科的郑博文主任，欢迎。大家好。主任，他今天要好好来帮助我们。你今天看起来有点像神话一哥哦，应该不会吧？你要多多跟我们分享哦。好，嗨，资瑶姐，嗨，大家好。冠霖 ，Hello， 大家好。凤文，大家好。好的，请问一下自己会打呼的请举手。医生自己承认啊，就是你怎么知道你会打呼呢？太太有说过啊。那你怎么知道太太说的是真的呢？因为我太太不会骗我啊。那你太太有什么抱怨吗？没有啊，完全没有抱怨。哦，真的啊？因为干嘛跟你说你会打呼？就是有时候我问他说我会不会打呼啊，他就说会啊。哦，是哦，好吧，那我们有圈插牌嘛？对，我们自己都不会打呼嘛，对不对？因为老公也没跟我们说我们会打呼嘛。老公没有跟我们说过嘛。对啊，其实自己也不太知道。在没换老公之前，目前这个没说了。因为我每次说我老公说奇怪，你怎么以前不会打呼？这5年来渐渐的打呼越来越大声。我老公都说。哪有你才会打呼？我说我哪有会打呼，我没有会打呼。我说不然我以后打呼的时候你帮我录下来。他到现在都还没有录过，表示我根本不会打呼。但是我有录过他真的会打呼。我这样比下来你比较闲呢。因为我老公很好睡，一睡着我就马上拍下来，而且声音还不一样。对，你知道声音有那种，你知道有时候火车像交响乐一样。对，有时候是交响乐这样子。好，请问一下3位，老公会打呼的请举拳。无一幸免哎，那我老公很不想要我来上这一集，真的啊，真的，我事先有跟他预告了，他就很不想我来上这一集。你有跟老公先说你要来谈这个主题？对呀，总是要告知他一下，不然在电视上谈他的缺点，这不是缺点，这是我们要共同去面对的。对，这很多人都有啊。是，那资瑶姐你为什么举中间？因为我很为难，就是我老公其实刚结婚的时候他是没有打呼的，但是我这几年发现他。前一阵子比较胖的时候，他就很容易打呼。然后他是喝了酒的时候也容易打呼，而且打呼会打很久，是这样吗？不晓得。但是他有时候又不会打呼，就是很诡异，你知道？也不知道他为什么。那他就是打呼的频率是10次有几次？10次大概，如果没有喝酒的话，其实应该大概只有2、3次。但是只要喝酒，一定打呼。OK， 好，那冠霖呢？你老公是什么样状况？我老公是从我认识他第一天开始就打呼所以我都会觉得我是真爱，还愿意跟他结婚。可是他那打呼会影响到你睡不着吗？我觉得一定会，因为我老公是天生过敏性鼻炎很严重所以他其实我觉得他应该也很不舒服。那你过敏的人，其实他就是已经呼吸很不畅通嘛。那不管是他浅眠或者他可能熟睡，他的那个打呼的频率的那个高低音还会不太一样，就是都会打呼，对，只是声音不一样，频率不一样，大小不一样。但因为我爸也蛮丰富的我爸以前也就是会打呼的人所以我就从小接受度比较高。对，因为听习惯了，就觉得好吧，好像男生好像天生都会打呼，是这样子吗？医生？是男生因为都会打呼吗？我爸爸其实就是声响也不小。所以其实我从小好像也觉得说，好像蛮正常的。是哦。但是因为我老公结婚前10年，觉得感觉都很安静，我就觉得真好啊，鼻子蛮好的。谁知道怎么好像还会改变哦？等一下再请教一下郑主任。好，那慧文，你老公是？我的反差就是从结婚之后开始，因为之前呢没有发现有这个状况嘛。然后我先其实老实讲，长得还蛮斯文帅气这样子。然后呢，可是就是结了婚之后，第一天就发现。为什么他睡觉居然像换了一个人一样，就是幻灭了？对，就是他的呼声还蛮大声的，而且因为他就是睡得很快很熟，所以他自己完全不知道。然后，但是他不是整夜都这样子。
那所以他就是在睡眠的就是刚进入睡眠期的那个状态的时候，他会打呼，然后比较大声。那稍微让他动一下，后来我发现动一下之后，就是要换个睡姿，他就会好了，就是把它推过去，让他换一个方向，会好一下下，会好一下。然后就要趁那时候赶快睡觉，对，因为如果不趁那时候赶快睡的话，他接下来又开始打呼，我们又睡不着，对，然后就再翻他。对，那冠霖，你老公的打呼声，你可以模仿一下吗？哦，我老公那个，我觉得也有点难的，但是可以想象一下，就是那个头拉苦哦，从你耳朵旁边这样轰这样过去，尤其当我们正想睡的时候，然后你突然被人家很大的声响就是震醒，我觉得那个情绪真的你自己都觉得变得很差。那你会用什么方法去弄他？我也是会撞他。但是我跟你讲，你知道真的会天生很会打呼的人啊，他可能也许会他自己会知道，是他会觉得不好意思，然后会突然醒过来，发生什么事这样，然后等一下他熟睡之后，又开始了。而且，真的有不少人是被自己打呼声给吓醒的，好像会，这样对。你开玩笑的，你知道？你学得很像啊你！为什么真的会打呼呢？我们都知道。哎，真的，你模仿一下小亮哥，快点。我老公的打呼。我跟你讲，我老公打呼比较恐怖，就是我为什么会被他吓？因为他只要一打呼，我就会生气。不是因为让我睡不着，是因为我会很害怕。因为像我公公就很会打呼，然后我公公打呼是那种，他只要开始睡，他就会开始这样一直拱，然后拱很大声哦。那个我们在我的楼上房间或者是我婆婆的房间，我们都一定听得见。但是他就是这么远都还穿很大声，穿墙音。对，但是他就是很有频率的在那边打呼，打一个晚上打到他睡醒。所以其实我们听到他开始打呼，我们是放心的，就表示他有呼吸，你知道吗？不要跟他捆，我们不要吵他。但是我跟你讲，我老公就不一样，就像我讲，他不是每天打呼，然后他就是喝醉酒，然后就会睡得很沉，然后就开始这样，有点像那种引擎在发动的声音，但是他会忽然很大声，然后会忽然小声，然后忽然不见。那这样就会担心啊。然后忽然不见的时候，我就会赶快起来想说，你有去摸他鼻子下面吗？我真的摸过，然后我就会一直看他，我会先看他有没有那个胸口有没有在动，然后紧张，然后就会很紧张，这样，然后就摸看看他。那有时候看他，有时候靠太近，他会忽然醒过来，他就说你要干嘛？我说我没有要干嘛，你知道吗？对他以为我想干嘛，他真的想太多。是你吓他，他吓你。那好几次这样，我就说你可不可以不要打呼？他说我没有啊，我没有打呼，因为他好像听不到自己打呼，除非就是像我刚刚模仿那个，就是被自己吓到。对他不会，可被自己吓到，好像又是有一种类似像我们腿抽一下那种感觉，他醒来，他好像也听不到。我觉得那是缺氧吧，自己醒来是因为呼不到气吧。知道，我们就要问一下那个郑主任啊，那先问那个问题，就是为什么我老公以前不会打呼，然后这几年渐渐会打呼？通常是这样子啦，年纪轻的时候，突然停了，然后突然像被窒息的很大声，对，这就是啊。那这时候就是表示他为了要挣扎，他就会醒，突然醒过来，对，还曾经鼻涕倒流到鼻窦炎，然后鼻窦炎说什么要去开刀，但是开刀什么后来又变中耳炎。一下那个郑主任啊，那我先问那个问题，就是为什么我老公以前不会打呼，然后这几年渐渐会打呼？通常是这样子啦，年纪轻的时候体重比较少，那结婚之后那个以前都吃一份嘛，这就结婚之后就吃1份半。就体重通常都上升5到10公斤。高胖的人会打呼，对，这是一定的，真的。所以一半要怪太太体重，对，一半就是怪太太幸福肥给他。对，就是自己不吃，然后都给老公吃，是这样哦。为了自己的身材，然后除了肥胖之外，还有什么其他原因？第一个是肥胖，第二个就是老了。通常年纪轻的时候，那个张力比较紧。我们老了不是都会松掉吗？不管脸皮哪里都会松吗？对，张力、肌肉张力也是一样的，连呼吸道也会松，呼吸道张力变松，所以它松了之后呢，我们躺下去的时候，它就整个呼吸道狭窄。其实打呼不是病，打呼是吵别人而已。真正病是刚才提到所谓的呼吸中止。刚你讲的小亮哥，他就是中止，突然拱突然停了，然后突然像被窒息的很大声，对，这就是一次的呼吸中止啊。那这时候就是表示他为了要挣扎，他就会醒过来，突然醒过来，对，因为他这时候睡眠真的是没有吸到气的感觉，是，这就叫呼吸中止症。但他还是在睡眠的状态，他这时候会变得浅睡，
这时候呢，就是所谓的呼吸中止，这就比较严重了。所以事实上，打呼是吵别人，对自己健康不太有影响，是吵另一半而已。那是让另一半呢身心受创，结果就变成那个忧郁症啊、焦虑症这些。呼吸中止呢是对自己的健康有影响，对自己有生命危险。其实自己会发现，睡到一半自己有时候会醒过来。那这样心跳也会停止吗？他心跳会受到影响，所以他心肺功能会增加。所以我们有做研究，如果是长期呼吸中止的人，最后心肺功能都会变差。所以有时候有些人睡到一半会突然走了。就是因为他可能是，所以我现在对我老公好一点的意思吗？你应该控制他的体重。所以是不是应该要自由局带小杨哥要去检查一下，看看他是不是有真的呼吸中止的问题？还有要讲一点就是说，酒会让我们的肌肉更放松，所以这时候张力会更低，更低的时候它就更塌。然后呢，安眠药、助眠剂这些也是让你放松的东西，所以这些东西都要避免。这很重要哈。那还有一个刚才有讲到就是姿势问题。我们的如果是正躺的时候呢，这时候是最狭窄的时候。对，侧躺的时候是其次，是压到一半。如果你能够趴睡的话，这时候是最宽的，因为是重力的问题。睡啊，那他觉得已经吸不到气，我再给他趴过来。趴睡头会侧。但是这时候他的那个软腭会往前拉，所以这时候会比较通。所以反而是趴的时候是打呼最少的时候，打呼最严重的时候是正常是，对，所以一定要把它翻到你就把它侧一边就好了，侧会好一点，会好一点。对，但是趴睡会更好，可是人没办法趴。对啊，应该不太舒服，你被压迫到，对啊，会压到心脏。对，所以事实上是这个原因，所以有几个原因应该综合一下。是，第一个就是胖。第二个就是年纪变大，第三个就是饮食，第四个就是药物。了解。那如果有三高的朋友，他跟打呼之间会有关联性吗？通常三高的人那个血管更脆弱，都是所谓的三高会造成血管硬化。这时候他的血液供氧都会变差。你再加上晚上如果有呼吸中止的话，他整个夜的血管浓度更低。这时候他更容易出现一些心肌梗塞或者甚至中风的情况。天哪，所以睡不好真的也是蛮恐怖的耶，很恐怖哎。所以再次强调，呼吸中止是蛮严重的。所以如果你的枕边人会打呼，或是你自己会打呼，你要去检查看看是不是有呼吸中止症。这个事情严重会致命哦。对，甚至会影响到公众安全。公众安全，比如说我们的司机大哥他开到一半，他想睡觉怎么办呢？白天精神不济的时候，还有开到一半，假设他因为已经缺氧了，造成容易心肌梗塞或者是脑中风的情况，所以其实还蛮严重的，影响很多。而且好像也有研究说跟你的失智症也有关联性，因为它缺氧。对，因为你的心肺之外，它有脑部的这个血液的供应嘛，所以如果你有这样睡眠呼吸中止的问题的人，有可能他可能会提早失智症的发生。好，那我们讲到这个打呼就是很多人会去看诊嘛。那主任，你有听过夫妻因为打呼这件事情闹得不可开交的案例吗？有啊，都离婚都有。真的，因为这个事而离婚？有啊，就分房就好了，一定要这样吗？可是分房久了之后，感情就淡了之后就离婚了。通常年纪轻不会，年纪轻比较有热情，那时候可以互相容忍，而且年轻的时候打呼真的比较轻。胖越来越胖，越来越胖，越来越老之后呢，对，互相吸引力还有累积越来越多看对方不顺眼的地方，对，好像是这样的。我公公跟我婆婆到后来就越睡越远，就越睡越远，那个房子的这边一个。就两个屋子就很远呐，但是我公公也有那个本事，他就很大声，就全屋子都会听到。对，所以隔音设备要做好一点，存在感非常重就对了。所以你看耳鼻喉科的医生也看过太多这种因为打呼而造成的那种家庭失和的原因哈。好。那其实我看资料发现不止成年人打呼其实我发现其实孩子打呼也蛮常见的耶，蛮多的。孩子打呼，孩子为什么会打呼？你们小孩会不打呼？我那个大的小时候会，所以刚刚医生说年轻的，因为那个肌肉正好的时候不会打呼，我就刚刚就在开始想那我儿子是老了吗？你知道我儿子很小的时候，他应该还没啦，没有，因为我那个大儿子鼻子是过敏的，是比较会过敏的，所以他常常鼻涕，小时候他就常常鼻涕倒流，所以他小时候就打呼，然后后来真的就张嘴睡觉。
那我也是研究了很久，后来实在是带他去给耳鼻喉科医生看，他才说其实他是鼻涕一直都倒流，然后就是过敏性的小孩，所以他就习惯嘴巴会张开哦，但是他就是一直都睡不好。那他现在长大有稍微改善吗？我其实给他做过很多的一个方法然后因为那时候还曾经鼻涕倒流到鼻窦炎，然后鼻窦炎说什么要去开刀，但是开刀什么后来又变中耳炎，对，然后我还有喉咙应该也会很容易发炎，是，所以整个就那种耳鼻这个腔就很麻烦，你知道吗？小时候就一直的带去看医生，但我后来有给他治疗，然后。真的，妈妈要拿很大的耐性，带他来把好好的这个鼻窦这一块弄干净，然后他才能好好的睡觉。比如甜的也不能吃，不行，冰的也不行，所以这就是典型的过敏体质对造成的。那慧文，你的小孩也会这样吗？跟自幼姐他们家儿子的状况有点像，就是因为我先生跟我儿子呢两个体质很接近，他们就是有异位性皮肤炎。然后我小儿子呢，最近发现就是我们说过敏3步骤嘛，异位性皮肤炎，再过敏性鼻炎，再就气喘。那我就发现就是说，他以前呢有这个异位性皮肤炎也就算了，后来发现他慢慢就是开始出现有这个鼻子的症状，包括有时候感冒的时候，你就会发现他晚上呼吸声很大声，因为他的那个鼻涕一直有，不管是倒流还是在那边就呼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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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样。那有时候我还必须要用枕头把它垫高一点，他就会睡得比较舒服，比较安稳。那到现在呢，我发现不只是生病期间，就是日常的时候，他也可能就是在那个呼吸道，我发现他睡觉嘴巴都是开着。有一天我就跟他说，因为我现在还是跟他一起睡，我就发现说，我说你怎么嘴巴开开的？他就说我习惯了，我就吓一跳，因为其实我之前没有注意到的感觉。对，然后他就说我一直都是用嘴巴呼吸，你不知道吗？我就想说哇，糟糕了！而且最近就是也有医生提醒我们说要去评估他是不是有气喘的体质。所以其实这个。光是从这个症状啊，你知道我尤其最近看到他们班上有一些照片，我发现他上课的时候，所有每一张照片他都嘴巴开着耶。他会变习惯，对不对？对，我就想说，他这样子是不是其实他的精神状况也会不好，学习力可能也没有办法太集中。这其实做妈妈都会很担心。是，我还记得我访问过一个那个牙科的医师，他说如果小孩子习惯用嘴巴呼吸的话，也会影响他的牙齿的排列。是会爆咬合吗？对，咬合对可能会爆出来。那冠霖，你的小孩呢有打呼的问题吗？因为我老公是过敏性的那个鼻炎的体质嘛，所以我儿子也是。然后我有发现到就是说，因为我们以前觉得顶多担心他不舒服，像刚自由姐以及我们那个，就像刚刚 Tim 提到说，怕他的那个上课，然后以及他学习力这件事。因为我儿子现在才幼稚园大班，可是老师其实在他中班的时候就讲说，他可能建议我们要。小孩子为什么会打呼？不是主要的问题，还是就是我们呼吸从鼻子进去到那个喉咙，再到气管。那只要这部分有任何狭窄的地方，它会产生乱流，就产生打呼。您跟宝宝睡的时候，看他的睡觉，他会翻来覆去，会不会180度大转弯？对，睡觉的时候坐起来。如果有这些情况，就表示他严重。这时候就必须加上。小孩也会。对，而且小孩子的定义。可是老师其实在他中班的时候就讲说，他可能建议我们要去做早疗的评估因为就发现到就是说，他好像专心度不好。就比如说大家都在学 ㄅ 好了，他可能也许 ㄅ 完到 ㄆ 他就停住，他就不想学，因为他不舒服。然后可能包含连他的咬合，就像讲到这个很大的重点，他的发音、构音就会出现问题。因为他不舒服嘛，所以他整个人他自己完全已经都没有办法控制自己。我觉得这个是一个很大的问题。那我们就要请教一下主任了哈，就是说，如果说对于比较小的小朋友，甚至婴幼儿，他们会鼻子发出声音的原因会有什么？其实婴幼儿打呼的原因大概有3关啦。第一关是鼻子，刚才有讲到，就是过敏性鼻炎，对，或者是感冒，那个鼻肉肿大，第一关。第二关简单来讲是一个淋巴组织叫腺样体，它是在鼻腔的后面。第3关是扁桃腺，那我们打开嘴巴张开那2颗门神，有，大概是这3个地方那小孩子为什么会打呼？不是主要的问题，还是解剖构造狭窄。就是我们呼吸从鼻子进去到
那个喉咙再到气管，那只要这部分有任何狭窄的地方，它会产生乱流，就产生打呼。那哪里窄呢？第一个就是鼻肉嘛，鼻肉过敏性鼻炎就窄啦，气进不去。对。第二关就是进去好不容易进去到腺样体，腺样体是小孩子的特有的淋巴组织，它肥大了它也进不去。在好不容易到下去到口咽了，有2颗扁桃腺挡住，2个共完。扁桃腺如果又肿大的话，这时候呢，它就呼吸声非常的大。再加上感冒的时候，那不得了，那就不得了。所以基本上呢，小孩子打呼最大的问题是呼吸道狭窄。对，有办法把它变宽吗？通常是这样，这些淋巴组织，比如说腺样体跟扁桃腺，到了如果是腺样体是2岁以后慢慢会退化，扁桃腺的2颗呢，大概是5岁6岁以后慢慢退化。那鼻窦过敏性鼻炎很抱歉，那个是越来越大，会一直发炎，所以那个就比较没有办法。所以真正的话，我们是要检查小孩子，其实很简单。第一个，您跟宝宝睡的时候，看他的睡觉，他会不会翻来覆去，会不会180度大转弯，对，睡觉有没有坐起来？如果有这些情况，就表示他严重可能有呼吸中止，这时候就必须加以处理。小孩也会呼吸中止，对。而且小孩子的定义更严格，只要整个大人的话是很简单，1个小时5次以下的呼吸中止都还算正常。小孩子只要1次就算不正常。1小时1次呼吸中止就不正常。因为那个呼吸中止啊，可能会长到几秒钟。我们定义是10秒以上，就叫呼吸中止。10秒以上，对。小孩也会呼吸中止哦，我觉得好紧张哦。所以它会影响他的发育、智力啦、氧气这些会供应啊。所以刚才这个刘主任郑主任，你讲的就是说，如果你的小孩晚上睡不好，翻来覆去，甚至坐起来，那就是有可能，有没有可能他做噩梦啊？会不会要去梦游而已？你想太多，大概不太会，真的吗？所以尤其是每天都这样的，你就要注意了。好，所以郑主任这么一提醒，我们好像有点担心哦。可是我好像现在想起来，我大儿子那时候，大一点，先刚开始是鼻窦，后来好像是就想说扁桃腺比较大，对。然后那时候还建议我去把他扁桃腺割掉。哎呦，对，扁桃腺是可以割的，扁桃腺是可以割，扁桃腺没有作用吗？通常5岁以上就没有作用了。其实在美国，呼吸中止这个问题非常重视，他们觉得呼吸中止的小孩子，第一个会过动，就是第二个会注意力不集中，学习受影响，第3个会易怒，这3个。对啊，我儿子易怒，怎么好像都被说中了？因为他就是很没有耐性，不舒服。好，那我们就来看看下一张图板哦，就是打呼的影响很大，我们再请那个主任帮我们整理一下哈。睡眠一定受到影响，对，睡眠受到影响，注意力不集中，那学习当然不好，所以有时候如果学校老师抱怨说他的成绩啊不好，或者是注意力不集中，你就要小心是不是有睡眠中止的问题。我现在有点紧张，我觉得我儿子应该就是这个状况了。好，注意力不集中，然后影响学习智能嘛，易怒也会，心脏一般来会，不管是成人或大人，呼吸中止都会，只是小孩子的心脏比较强，所以他。因为你知道他年轻嘛，所以他毕竟受影响没有那么大，他可以忍受的比较多，久一点点。那大人的话，因为已经工作已经太久了，20-30年、50-60年，所以他的心脏本身已经在一个衰老的状况。如果这时候缺氧，他做的功要更多，氧气才会充足，所以你发现有在运动的慢跑人，他们为什么心跳很慢？对，因为他们氧气充足，氧气很够。那心跳如果都不运动的人，心跳就会怎么样？很快，因为他必须一直他这样子氧气才够。是，大概是这样子。OK， 好，那像刚才我请教那个郑主任说，呼吸中止，他说10秒以上嘛，对不对？10秒以上，他就可以判定他可能就是有呼吸中止的症状。那我们可以肉眼看到他呼吸中止的样子吗？通常真的是可以看到。你观察你另一半在睡觉的时候，他。很规则的呼吸声，就是刚刚其实可以学一下，就然后突然断气了，不见了，哎，好了，好像突然在大拱，这就是一次中止。他断气了10秒钟，通常他断气之后变得很波涛汹涌、很大声那种，可能就是一次别人去挣扎，打呼声突然停10秒钟，突然有个大挣扎，那个就是一次中止。10秒钟没有声音哦。然后突然一个大声音，那我们可以算出它是终止几秒吗？你可以用时间，他没有打呼的时候就是没有打呼就是终止的，停止的。那有可能最多停了几秒，他没有呼吸。我们有做过睡眠检查，有的人可以厉害到1分多钟，
比我们潜水还厉害。对，我就像在游泳憋气一样，憋气都没憋那么他如果久。 1分钟没有氧的话，他不是脑跟他的心脏受损，这时候血氧浓度会掉到大概70%。我们一般正常这样呼吸大概95%血氧浓度，他一分多钟没有呼吸的话，他可能会掉到70%。所以像这样的人很容易高血压，也很容易中风，原因就是这样。那会年纪偏大的人的话，这个症状会越严重嘛？就是会越危险嘛？对，因为他的心脏已经不行了嘛，他的血管因素也在，他都硬掉啦。感觉好像要带公公爸爸赶快。不是啊，其实因为我自己的爸爸就是有去做过检查，他就是呼吸中止症，因为他一直的，他真的就会打呼，然后我妈妈就一直觉得说他没有好好睡觉，但是他每天都跟我们讲说他晚上都没办法睡觉，但是我妈说你明明都有睡觉，你不要你是失智了吗？所以他们两个我妈一直跟我说他有睡觉，但是他都一直跟你们说他没睡觉，所以其实他在乱讲话。但是我觉得这从头到尾就觉得不对，所以我有一次去他们家看他明明中午有睡觉啊，但是他起来就跟我讲没有，他刚刚通通都没有在睡觉。我说连我都这样看着他。后来我们把他送去医院做那个去睡眠，对，去那边睡眠的那个检测，他真的就是呼吸中止症。然后那医生给我们的建议就是要拿一台那个氧气，那他睡觉的时候要带氧气。但你知道吗？老人家就觉得舒服吧，他就觉得我又不是病入膏肓，你要叫我带着氧气睡觉，对啊，他就不肯。那医生有没有提醒爸爸说，如果他没有这样带氧气睡觉，他可能的危害是什么？他应该听了就会吓一跳吧？我觉得应该有，但是其实我也看过那台机器很大，放在旁边，然后你个管子这样，你就变成你只能这样睡。但是我觉得他们有时候就会觉得好像还蛮困扰的，不舒服，他就觉得那个好没有人性化，所以他还是选择他不戴。那个睡眠机器就像我们刚结婚跟另一半一起睡一样，你要去习惯它。一开始要去爱他。对，一开始旁边多一个人你也睡不着，我不知道大家会不会这样。刚结婚觉得奇怪，旁边多一个人。那时候很爱不会啊，巴不得跟他一起啊。但是那台机器，你就是要跟他培养感情。不过据统计大概机器要买回家哦。对，要买回家。他可以买，可以租啦，不便宜哦。通常在美国很重视这个话题，所以美国他们都有保险给付。很贵耶，那机器。我有听说，就是有带那个他们好像叫正压呼吸器嘛，阳压呼吸或叫正压呼吸，有带的人真的睡得比较好。真的吗？对，就会他的睡眠品质会大幅的改善，只要你适应他、习惯他这样。鼓励我爸带。那如果小朋友，我们刚刚讲到幼童，也有这个问题的话，他也可以带吗？小朋友不可能去带那个，他不会带他都想要翻身就会掉，你更何况小孩，他会固定的很好，对，他会绑了跟一个就像面罩一样会压住他。但你会觉得天哪，那很难呐。对好，那我们要来跟观众朋友再解释一下那个部位哈。来，我们请那个曾博文主任来给我们解释一下打呼的问题可能出在哪个位置哈。我们大家自己也可以拿个镜子照一下啊，然后现在哪里哈？好，来，刚刚讲过，如果是小朋友，但是没有人在割舌头的吧？有，怎么割啊？就是把舌头减量，瘦身。那个不是那不是做坏事下地狱才会做的。比如说，或者是在当兵的时候，他又会先处理。这时候是以打呼为主。他怕被打，因为他打呼的头毛都没办法睡觉了，怕被看破。如果是小朋友，第一个就是鼻腔的鼻肉，再来就是鼻咽腔的那个腺样体，对，再来就是那个扁桃腺在两侧，这两侧，所以这三个小孩子是这个，那大人呢，因为已经腺样体大多数都退化了，所以呢比较大的问题是他的鼻肉跟这个可能残存的扁桃腺。那大人还有个问题是这个软腭，对，悬雍垂就在，对，悬雍垂就是那个。垂下小舌头，这个小舌头如果过长或者过大，软腭过大的话，当你躺下来的时候，它是往后盖，对耶，往后盖的时候，这时候空间是最小的，所以这时候呼吸是打呼最大的，所以为什么说就被塞一个东西上？为什么说侧睡比较好？因为这时候软腭因为重力的关系，它没有整个往后，它没有往后挡住。对，如果趴的话，是不是往前？那我们人一定要有那个软腭吗？你们还想把软腭割掉？这是一个麻烦的话，我
为什么不跟除它呢？可以打呼的手术是要把软腭修掉。真的吗？真的。等一下，那个软腭有没有功用？那个软腭这很重要有功用是在于说，比如说要吹乐器的人他必须维持。我女儿吹长笛，她就不能弄，可能就不能弄。为什么？因为这样那个压力才能维持的久，发生的地方，他必须吹一口气，他必须维持住。那一软腭如果修掉的话，它维持的气没有办法那么久。哦，那这样我不行，所以就讲话骂人就那就是你的软腭是在这个地方，对不对？对，就这个地方是软腭嘛。对，再来最后一个地方，主要就是舌头。大舌头人容易打呼。你是说大舌头？你是说大舌头是讲话大舌头的人吗？不是，是舌头大的人，胖的人。我这个我舌头很胖的人，他当你往后躺的时候，舌头就往后掉。往后掉的时候，是不是空间也变窄了？所以这时候怎么办啊？舌头可以睡觉的时候把舌头趴睡啊，舌头减肥就好了。舌头没办法减肥，那天生的吧？对，其实跟体重有关系。所以减肥舌头也会瘦吗？真的？所以胖了之后真的会变大吗？减肥舌头也会瘦，连这个脖子大嘛，它也会往后压。所以舌头大，连舌头也会变胖，有脂肪是不是？它主要是这个我们下巴这些脂肪往后压。所以像那个脖子比较短或是宽的肥厚的那种，就是睡眠呼吸中止症的发生率就比较高。真的，我突然想到就是这样，不是在那个非洲还哪里，不是有些人会把那个长颈族脖子拉得很长，那比较不会打呼吗？是这样吗？所以甚至国外目前有最新研究是把舌头呢刺激舌头的神经，让舌头睡觉的时候不会往后塌，来减少睡眠中止症。有这样，就在美国是这样子的方法，但是没有人在割舌头的吧？有，怎么割啊？就是把舌头减量。瘦身那个不是整形，是不是做坏事下地狱才会做的？通常癌症会割啦。对啊，口腔癌才会割舌头啊。对，但是的确，我们有时候为了让呼吸道畅通，因为你现在舌头大往后压嘛，那我们如果在中间做个隧道，是不是就通了？那这样对讲话会有影响吗？不太有影响。真的吗？对，不然很多老公会叫老婆。味觉有一点影响。可是味觉，可是方法那么多，有人会选择去割舌头，很难吧？有时候是为爱，逼不得已吗？为爱没办法，为老婆而割舌头。我是老公很想割老婆舌头啦。还有呼吸中止，所以其实目前啦。全世界 GoStent 就是标准治疗，我们都会先请病人先戴阳压呼吸器，因为它是最符合生理的，就是比起你割舌头、割这个对割扁条，你戴一个罩子应该好多。可是我现在回去跟我爸说，爸，你不要带那个氧气，我带你去割舌头，你觉得他会跟我去吗？他觉得你要跟我去，我带着，不止割舌头而已哦。还有软腭的地方也要处理哦，还有鼻腔也要处理啊，它是整个呼吸道的，是啊，所以这个叫多层次的手术。好麻烦哦，听起来。对，但是它的效果怎么样？它效果大概80%。8成，效果很好。对呀，那效果很好啊。那你有没有一些案例跟我们分享？就是什么样的情况，他做了什么样的一个治疗？通常是这样子的，我们分3大族群。第一大族群是小朋友。小朋友呢，因为我们怎样呢？因为其实小朋友最容易处理。因为小朋友扁桃腺已经没有用了，因为小朋友的主要是阻塞型的。扁桃腺割除很简单嘛，腺样体割除很简单。那鼻子呢，鼻肉稍微瘦身一下，它整个呢呼吸道就会通了。所以其实就这个族群来讲，最容易解决。那有没有建议？可能比如说在几岁以前的，通常我们会建议啦，最好是5岁啦，5岁以后。扁桃腺5岁以后，对。但是有些情况是，如果他的呼吸中止真的很严重，我们就排除这个了，你就2岁多就得割了，因为这时候他连呼吸都没办法，那没话讲，那就是割掉。这第一个族群是，第二个族群是刚结婚的族群。刚结婚？对。就是要结婚，为了感情，会降低台湾的离婚率的。对，就是太太，就是可能之前有先大家一起睡在一起过嘛，那已经为了结婚了，就说除非你去把舌头割掉，你去把扁桃腺割掉，我不娶你。这个时候因为年轻，这个族群呼吸中止的成分比较少，它的主要是为了打呼。这时候打呼就大部分不用处理舌头。打呼主要就是如果他没有呼吸中止的问题，就是这一块的问题。那好，这个就好处理多了。这个手术会很简单，不会，大概
点扁桃腺加上软腭，大概1个小时就解决了。这么快啊？对。那会有外伤吗？都是嘴巴里面没伤口，外面都帅帅美美的，所以是没差。那修复期要多久？修复期的话，哈，大概完全要正常饮食的话，大概要2周。那这2周他吃什么？那2周就减肥餐。哦，冷的流质的，然后就类似说我得了肠病毒，对，我整个里面都是泡泡，都是洞。我也是吃流质的，对，软质流质，布丁啊，冰淇淋啊，蒸蛋啊，冰牛奶，这时候他也不太想吃啦。说实在的，所以这时候有减肥，通常减到5公斤。大家是已经是大家人很重要。大概是在这个族群，大概是以打呼为主，但他没有呼吸中止症的问题。不然就是说同才出游的时候，比如说或者是在当兵的时候，他又会先处理。哦，是。这时候是以打呼为主。他怕被打，因为打呼的头毛都没办法睡觉了，怕被看这时候是哈。在第3个族群才是讲到比较老了，年纪大了，为了健康，这时候就是以呼吸中止为主。那怎么办？那这个呼吸中止为主的话，我们来会做个刚刚有讲过睡眠生理检查，那要睡1个晚上，好，然后我们来判定它。一般来讲，我们是每小时5次以下，我们算是正常。是，所以大家如果有1-2次，可是5次以下，他还是在打呼啊。对。可是我就说了，打呼不影响健康，呼吸中止5次每小时也不影响健康。打呼是吵别人，对自己健康不会影响，所以打呼治疗是为别人。他健康呢是为自己。所以如果是5次到15次叫轻度呼吸中止，15次到30次叫做中度。如果15次到30次1个小时发生，他也太忙了吧？对，可是30次以上才是最影响健康的。30次以上，有的人70-80次都有。所以我看他这样1个晚上也没睡好啊，是没有错，所以他根本就没有睡深层嘛。开完刀的病人，他会跟你说，精神变好。对啊，他会觉得精神变好，差很多呢，又有氧气了。所以打呼跟有没有睡眠呼吸中止症，它其实是2件事情来谈的。通常有打呼的人，不一定有睡眠中止，但是睡眠中止人一定会打呼，一定会打呼。OK， 那我们要去哪一科看？就耳鼻喉科看吗？一般来讲因为你知道打呼是呼吸道嘛，对，所以你要检查解剖构造，所以一定是先挂耳鼻喉科。先挂耳鼻喉科，对，先挂耳鼻喉科。那会做什么检查呢？睡眠生理检查。那睡眠生理检查是说实在是很多科都可以排的检查了，因为它不见得。比如说睡不好的人去看精神科，那他可能会精神科医师可能会觉得是不是有呼吸中止的问题，他会排检查。对，那胸腔科也一样的道理。OK， 但是如果你要检查是不是上呼道狭窄，是看耳鼻喉。我觉得耳鼻喉是最快的吧，对，马上看就知道。好，那如果他没有睡眠呼吸中止问题，可他一直有打呼的问题，如果都没有去处理他的话，会不会年纪越大他就睡眠呼吸中止了？5岁以上他有这些症状的话，呼吸中止或者是打呼、睡觉不安稳的情况呢，我们都是可以做这种手术的。切掉之后呢，它赚的体积就赚的够多，因为它下面是一个骨头，它皮会长，骨头不会长，你就赚到空间。所以你只要说切割之后，永远不会再鼻塞。是的，鼻塞最容易解决。会不会年纪越大，他就睡眠呼吸中止了？有可能，因为他张力有没有？张力的关系，还有年纪大会睡不着，会乱吃安眠药，那更糟，然后就糟了。还有体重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因素，年纪跟体重是2个最重要的因素。是，真的呢。我老公好像瘦了之后就比较好一点，对，但他现在就是喝酒还是会打。他喝酒不能喝，因为肌肉张力一定是。那我会被他打，他不能喝酒，他会骂我，还是给他喝一点好了啦。好，所以我觉得这个打呼这个议题其实真的是。不分老小哈。好，那如果说我们要一夜好眠，有什么样子的疗程是，可以让观众朋友稍微理解一下的，然后也可以做一些你要安排，对，跟评估的，一夜好眠就其实。通常我会这样子讲啊，如果我们是，比如说是为了健康着想的，是睡眠中止症的，就刚才讲过，就是先做睡眠检查。对。那如果它真的很严重的时候，氧气浓度低到平均整晚低到90以下的话，我们就会建议他还是要先戴看那个所谓的氧压呼吸器，是来增加氧气浓度。因为这个戴的话，几乎100%成功啦。如果你都适应它，但是据统计，大概10个只有1个有办法接受它。对嘛？你看，那因为
因为刚刚讲说，不管是去动哪里啊，什么扁桃腺啊、软腭啊、腺样体啊，还有这一些，那以前的手术我记得都是用烧的耶。对，就像我那个高中的时候鼻息啊，鼻息让我去烧过，可是我后来发现它还是会长，好像还是会长出来，因为你根本问题没有改变吧？是不是？那现在手术是什么啊？通常要看你部位。如果是鼻子的话，鼻子肉大的话，因为你只是烧皮嘛，对，皮会再长。所以我们事实上呢，如果你要比较彻底的话，是把空间做大。就鼻子来讲，我们是要用什么？用切割的方法，鼻腔是比较大，那个鼻肉没有用。你说用把肉切掉是吧？那不是这伤口很大吗？都是里面啊，都在里面内视镜的。对，切掉之后呢，它转的体积就转的够多，因为它下面是一个骨头，它皮会长，骨头不会长，你就转到空间。所以你只要说切割之后，永远不会再鼻塞。是啊，是的，是哦，鼻塞最容易解决。切掉就 OK。那再来讲到就是腺样体跟扁桃腺。那腺样体跟扁桃腺呢，事实上呢，它是一个退化器官。如果呢5岁以上还大的话，然后你又常会打呼，因为它造成的话，那就可以考虑把它割除。那一般割除来讲，以前我们是用传统的电烧啦。对。那现在有所谓的那个微创的电浆刀，它伤口比较小，然后比较精准，特别适合小孩子用。那从哪边进去？就是直接从嘴巴进去，外面都没有伤口。那它是局部麻醉吗？还是通常小孩子，只要牵涉到小孩子，他就永远不可能局部麻醉。他就是要让他睡觉，一定要睡着，所以不用害怕那个过程。他一定很害怕，就算不痛，他也会不愿意。看个牙也是要五花大绑，也是啊，所以一定要睡着。而且现在的爸爸妈妈都非常心疼小孩子，小孩子在哭都是先骂医护人员。很少爸妈骂小孩，所以我们一定要让他安静，对，让他舒服，让他舒服。所以现在有所谓的那个微创的电浆刀，可以比较精准的割除到，因为它热伤害小。是传统电刀是热伤害大概300度的烧，那这个微创电浆刀大概100度，所以热的伤害比较小，伤口比较精准，比较小，所以会比较不痛。这样。那小的话修复期也比较短，比较短一点。那这样差很多。它会结痂吗？它事实上呢，伤口它不会结痂，它只是伤口复原。对，刚才讲的鼻肉切除就会结痂。对，因为我就记得我以前鼻肉切除，就是我弄完之后电烧完之后，我整个鼻子里面都是血块。对，所以搞了我1个月也不能呼吸啊，很不舒服。然后好了之后，怎么鼻子又塞了？那个鼻肉的话，一般我们以前都是用雷射。那你雷射烧表皮而已，那个很容易那大概是3个月到半年。如果你过敏性鼻炎很严重的话，那个很容易再犯。如果你真的过敏很严重的时候，我们会建议你直接用切除的是最一劳永逸。那切除的方法就是这种微创电浆刀吗？微创电浆刀针对的是那个腺样体跟扁桃腺。是不一样，就是腺样体跟扁桃腺。对。OK， 好，那传统的这种手术跟这个微创电浆刀的差别，对。第一个，因为传统的那个温度很高，大概至少都200度以上，伤口也比较大了。那微创电浆刀温度呢，就算你用的再久再热，也不会超过170度，它的平均大概是70、80度而已，所以它的热伤害就小。是，对，技术真的很发达，很厉害。对呀，所以小朋友他们就是睡一觉起来之后，应该不会有很痛的感觉吧？不会，越小开越不痛。因为小的小朋友呢，他那个组织比较松软，他跟底下粘连也比较不会那么严重，复原也快了。年纪大，那扁桃腺如果常发炎的人那个粘连很严重，所以呢，那个效果反而没有那么好。但是小朋友那个微创电浆刀，它切割精准，而且它不会很粘连，它温度低，好切，所以特别容易这样。所以它的伤口呢是比较小的，而且比较精准的，伤害小，它复原快。大概复原要多久？它也是需要2个礼拜留置吗？通常我们会大概可以缩到1个礼拜。差一半快的。对，小朋友都特别快。所以小朋友复原，那几岁是他的黄金期啊？通常是这样子，只要5岁以上他有这些症状的话，呼吸中止或者是打呼、睡觉不安稳的情况呢，我们都是可以做这种手术的。
真的啦，现在的妈妈要有一点医学概念，是啊，我们真的要多问，对，真的要多问多听。不要小时候人家一讲说要烧要干嘛，然后就好就很害怕。对，现在有这种微创电浆刀，但是如果像这个之佑姐她担心长辈啊什么有睡眠呼吸中止症的话。用这个也还不够，对不对？对，睡眠中止症它一样，这个电浆刀也是可以处理软腭的部分哦，所以它的范围是口咽的，也就是扁桃腺跟就先带去检查嘛。那如果是这些问题，也是可以处理的。哦，了解哦。我们今天真的学到好多，真的，本来以为只是打呼吵死人而已，就没有想到，哎呦，这还会危及到生命安危。真的耶！而且小孩子他睡不好。就会影响到学习啊，没错，所以我们不要急着骂他，他影响到背后的原因。你知道他影响学习，最影响的是妈妈的情绪，对，影响到妈妈的情绪，就影响到全家的情绪，没错啊。所以要让妈妈开心这件事情很重要，是的，就是我们要把家里的你本来觉得说就奶油然后觉得很烦的，对，那个打呼，其实是寻找背后的原因，然后去解决它，对不对？然后听听专家的意见。原来现在技术这么好，对啊，真的要多问微创电浆。我们真的要多跟医生聊天呐，我们要跟他当好朋友哦。对，是啊，特别是小朋友，另外除了喉咙问题外，鼻子一定要控制好。鼻子也很重要，不要想说这个鼻子没怎样，那鼻子也会影响他的专注力。过敏一定要控制，这跟大家在最后。所以现在的那个医学这么进步，控制这件事情一定是可以做得到的，可以做得到。就是说大家不要太担心，好，现在技术很进步的啦。非常谢谢曾博文主任，谢谢我们3位妈妈，谢谢，也祝福大家了哈。这个好睡觉很重要，不要打呼也蛮重要的啦。好，赶快上我们婆媳当脸书粉丝团上面很多的好康连结，给我们按个赞之后就有机会获得好康的礼物哦。好，我们下次再见喽，拜拜。